你就像个木头一样，在恋爱中话也不会说，事儿也不会做，一点也不懂得体贴我的情绪。你的心里好像可以装下很多人，但我却总是排在最后。外面的世界永远比家里精彩，而我只能在家里为你料理好一切。你一点都不懂得调和家庭矛盾，不管什么事儿都只会站在你妈妈的立场，不为我考虑。你这么大人为什么还这么妈宝？你总说我不懂谈恋爱，但我真的觉得和你谈恋爱之后，我的痛苦比快乐更多。如果你再不说说自己强势的性格，那咱们也没必要在一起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陈先生35岁，来自天津，个体，有请。李女士43岁，来自天津，导游，有请。主持人好。主持人好。欢迎两位啊。我看资料的时候很好奇哈、啊、35岁没怎么谈过恋爱是吧？没有。这是初恋？也不算是，也算是。就怎么理解？就是跟他谈的时间比较长。也谈过是吧？也谈过、哦、但是时间短。哦，43岁。啊、嗯、咋认识的呢？我们两个人是通过朋友介绍认识的、嗯、当初吧其实我心里还是挺有顾虑的哈、啊、但是呢人家介绍嘛，就是说呢他挺成熟稳重的、嗯、我就抱着试试的态度吧，然后就跟他交往了。您那顾虑应该是相差8岁的年龄是吧？对对对，就是当初吧认识的时候还不是很能接受啊啊，但是呢就是因为他长得也比较帅嘛也挺成熟稳重的、啊、就吸引了我。哦，女朋友哪个部分吸引了你呢？当时挺能说的。能说然后心眼比较好。哦，心眼好、嗯、你知道他比你大8岁吗？当时介绍人介绍的时候也知道。介意这个吗？也不介意。不介意。这就一年多就相处下来了对吗？嗯，就是我们相处这一年多吧、嗯、我们之间就是争吵不断。嗯，我就觉得性格不太合适。咋就性格不合呢？为什么事儿争吵啊？他吧就是我觉得情商特别低，就是我们俩聊天他都能把这个天给聊死。能学一下吗？我就特意带了一份截图，我来看看怎么把天聊死的。男生们在干嘛？女生说吃饭。吃的啥？就盖饭呀、啊、好吃吗？还行。多少钱买的？20。是聊这也没什么呀，就是不会聊嘛，有些人就不善言辞，我觉得没什么啊。可以，您说这个、啊、可以是吧？啊，他说他喜欢我，啊啊，但是我觉得不能光是嘴上说吧，一点实际行动都没有。啥意思？就是有一次我们两个人约会嘛，头一天晚上我就去做个头发，转天呢我又精心打扮一番去跟他见面。嗯，然后我跟他见面的时候，您猜怎么着？他穿着拖鞋短裤就出来了。穿拖鞋短裤怎么了？那夏天见面多热，穿拖鞋短裤反正很正常，也自然呀。当时心就凉了，不重视我呗？我觉得这个太没有仪式感了吧。啊，然后还有啊，我逛街的时候我穿的高跟鞋，我脚当时磨破了，他在前面走了10米开外也不回头看看我，然后还催着我一直走。我走得快，我本来步子就迈得大，你说你逛街穿高跟鞋，而且来说你也不说话，你要说话你喊我一嗓子，你告诉我脚磨破了，那我知道我也背着你走了吧，我也或者是咱们不走怎么怎么地，对吧？而且逛街谁穿高跟鞋？就你穿，平常就这么说话啊。这恋爱谈一年多也挺不容易的啊，咱往下听。您听着哈、啊、当时我说咱俩吃饭去吧、嗯、然后就到餐厅了。到餐厅吃饭呢正好赶上有这个优惠活动、哦、如果是情侣的话就要两个人呢做出一些亲密的动作来表示你们是情侣、啊哦、然后他倒好，他把我们两个人的聊天记录给服务员看。啥意思？那么多人看着呢，大庭广众，我不好意思做亲密动作。有这记录还有照片给人一看就证明是情侣就得了。你这个思维太怪了，这不是隐私吗？就是照片还有聊天记录，没也没嘛，没别的。你要不好意思你可以不要这个优惠不就完了吗？你跟他说不好意思。他要啊。你不表示亲密的动作还把聊天记录给别人看，这有什么意义啊？对吧？人家说了你做出一些亲密的动作，对不对？然后最后还是我主动的去牵你的手，你觉得好意思吗？哇，好意思。最后优惠了吗？啊，服务员就是看到我去牵他的手嘛，然后就给我们这个优惠活动了。嗨、
他呢不光是这样哈，他脾气还特别不好，特别倔强。就是我们两个人在一起的时候吧，他总是要分出来谁对谁错，是非黑白。有一次哈，因为一件小事吵来吵去的，然后呢我呢其实就想给他个台阶下，我说呢咱们也到吃饭的时间了，我也饿了，咱们去吃饭吧。然后呢他可倒好，他说呢一定要把这件事情解释清楚再去吃饭，这儿必须得弄明白了呀，你没结果往下你怎么谈怎么进行啊。再说吃饭你赌不赌气我也不知道，你要赌气吃完这顿饭那能得劲吗？我也不得劲，你也不得劲，对吗？他光说我主任，我也说说他，我感觉我也挺有理的啊。行行，你说他。他这人我感觉脾气特别不好，而且来说这个特别贪玩，平时没事不上班就逛街，家里家外大小这个家务事都是我干。有一次我应酬完了，晚上喝多了，我就嘱咐他，我说转天我说你走之前呀，你把这中午饭你给我弄好了，或者给我泡一杯这个解酒的茶，等我醒来我就喝，这也方便呀。当天答应好好的，人第二天转天来个电话就走了，那我醒了之后这嘛也没有啊，饭也没有，茶也没有，那我就给打电话吧，打电话他也不接，等到晚上就五六点钟饭点回来了，我就问他，我说你怎么不接电话，人家说跟闺蜜出去玩来了。当时啊闺蜜给我打电话，她失恋了，心情特别不好，我肯定要去的呀，而且她当时喝多了，她在熟睡当中，我也不好打扰你，对吧？再说你是你闺蜜重要是我重要啊？再说了你说饿了难道你自己不会点个外卖呀，非得等我回来？我当时喝多了，我起来迷迷瞪瞪，我啥也干不了，你不知道。而且还有呢，他的这个人生活细节他也不注重，就每次洗完澡用完卫生间，蛤蟆里边弄得跟王母娘蟠桃会似的倍儿热闹，肥皂沫洗发水沫头发丝满地墙上都有，我都没法用，没法下脚，最后要命的就是连墙上的插头他都不薅。电热水器，对，谁家热水器天天拔呀？拔第一安全，第二它也省电呀，能省几度电呀？哦，我在洗澡的时候，我在现插热水器是吗？啊，你说那个卫生间我没有收拾，我早上出门赶时间上班，我哪有时间收拾呀？啊，你说你急，还有要命的事儿呢，这人一急呀，出门连房门都不锁，这要家里来谁怎么办？幸亏邻居二嫂子好心眼的把门带上了，这要家里来谁了，嘛都没有了，全搬空了，这你说这怎么弄？多大家里有什么呀？家里有金山呀，还搬走？搬什么呀？那也得注意呀。我就那一次没关门行吗？那是一次吗？我光换房锁我就换多少次？就这一件事你说了一年多了，就换房锁这个我就不下四次，而且来说这换锁这师傅都跟我混熟了，没事还给我打电话，大哥干嘛呢，走喝点去，我都跟他混熟了，你能是一次吗？还有呢主持人，还有呢，还有啊，特别霸道，就每次呀出门嘛的，这他按他的想法来，得以他为圆心。这约会也出去，他也从来没问我说你想玩吗，你想吃吗，没问我。有一次问了一次，问我是想唱歌啊还是想看电影，我说看电影吧，俩人安静。后来人家就打电话招了一大帮人唱歌去了。不是您想唱歌您就征求人意见干嘛，带去唱不就得了吗？我就是想给他个惊喜，喊一帮朋友过来，咱一块儿多开心呀。我跟您说啊，他订的那个电影战争片我不爱看，我到那儿看电影睡觉是吗？那你叫这么多人，我也谁也不认识，我多尴尬呀。唱了吗？我没唱，他们唱的。你就在旁边坐着？对，坐一会儿。你这人知道吗，就是性格有缺陷。我也有朋友，但我这些朋友跟你朋友不一样，你这些都是玩伴，我这都是工作上的事儿，生意上的事儿，那能一样吗？那都是应酬上的事儿啊。对了，一提应酬，还有就是前两天我有一个合作伙伴跟我约好说周一啊谈点事儿，然后我就周日嘛，我就陪他逛逛街溜溜的啊。后期来电话他家里有事儿，说咱们能不能提前一天呀，我说行。哎，他知道了，他就说这人不靠谱，没有时间观念，就死乞白赖不让我跟他联系，也不让我跟他打电话交往了。咱俩定好没定好？好不容易有时间吧，啊，我陪你这回，我说我陪你看电影，对吧？吃饭去。哎，你这个朋友吧，就非得这天找你，没有时间观念，我觉得就是不好。不是赚钱重要，是陪你逛街重要，都重要呀。都重要，你还拦我干嘛？哪个重要呀？我重要啊，他重要呀。这你就无理取闹。还有呢，川哥，有一次我爸妈来我们家吃饭，吃完饭这大伙聊天闲聊唠家常嘛，我妈妈就在那儿就是家长里短的这个生活琐事就给我们俩分析。哎，他就不乐意，他以为说他了，说着说着他就直接就反驳起来了，我就打圆场吧，后期人就装头晕就回屋了，就不理这茬了。你还跟他母亲吵架呀？
没有，也没说职场，就是俩人反正针尖对面麻就短搏起来了。我跟您说哈，我是让他父母过来，我特意请假，然后去菜市场买菜做饭，然后呢他妈妈就挑剔我说我做饭有点咸啊，老年人不能吃太咸啊，得吃清淡的，对对对啊，然后呢又说这个房间呢没打扫干净啊怎么样的，哎，我就纳闷了，你妈怎么知道？当时那天可挺干净的啊，怎么就说我打扫卫生了？这不就是挑刺儿吗？还是你做的不好呗。我做的不好，我跟你说，就是你跟你妈说的。我没说，反正都是他也是问过，但我没主动说啊。行，我问问啊，你们俩在一起是为了什么？就是排解一下寂寞就算了，还是说也憧憬着要往家庭里走？想在一起。啊，想在一起。你也是这样？我没这方面经验，但是他挺好心眼儿，我感觉。刚开始的，现在感觉矛盾越来越多啊。你父母怎么看的呀？他们二老认为你们俩合适愿意就行了，啊，不管我这事儿。你们现在倒是没有什么房子啊、车子呀、彩礼就乱七八糟这些负担，这些负担有吗？没有。他们觉得没有，我觉得有。他花钱特别大手大脚，看见嘛买嘛，从来不顾及他得过日子，他没想过。不是人家自己挣的吗？他还跟我要啊，他自己花不够，他跟我要。你给我花点钱怎么了？再说了，我打扮漂亮不也是为了你有面子吗？面子值几个钱呀？我不要面子，我认钱。哎呀，这是一句心里话，特别扎心，但是确实这是一句实话。面子值几个钱啊？有时候乱要面子真对生活不好。是。问你要了很多钱吗？我也没记，反正零零散散给不少。啊，哎呀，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呢？说清楚，就此别过，一别两宽。还是说清楚，我们愿意继续往下走。就是我觉得吧，我们之间呢确实有好多的问题，有好多矛盾，还有就是他妈妈吧，就是好像在破坏我们的感情。我觉得他也没什么主见，就是妈宝男。所以我想在这儿吧，想请主持人和各位老师给我们一些建议。不是妈宝男啊，谁有理我听谁的。你确定谁有理你听谁的？对，我们当然我妈是过来人，那好多事儿让她明白啊。这个我肯定听我妈的。这一句话就把所有人都噎死了啊！来吧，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为什么谈恋爱寂寞了？你刚说有句话，从来没有这么长的恋爱，这才一年，你就叫这么长的恋爱，为啥呢？开始也没咋谈。对啊。你们重新去寻找。谢谢小鹏老师，我觉得你们俩必须要面临一个真相，就是你们俩的性格是相反的，男生是偏内向，女生是外向。但难道真正性格不合的人就一定不能走在一起吗？未必。你们要第一做到说先认清自己是什么样的人，对方是什么样的人，先认清楚并且接纳。对方就是一个内向的人，你想拉着他一起去跟你们那些朋友们唱歌，他做不到，他融不进去，他觉得累。好，那让对方以自己感到舒服放松的方式去待一段时间，
因为你们两个人都单身了很长时间，都已经习惯了某种让自己放松的时间。但是呼朋引伴，你是独自冥想。朋友有，但不一定老去，有事儿一起谈事儿，对不对？这是你的行为方式，接纳对方的行为方式。你可以去休息，我玩我的，你休息你的，对不对？你独处，我和朋友们聚会，彼此开心回来，继续可以生活在一起。但如果非要把对方拉到自己生活里，你必须要陪我，和那些朋友们聚会，你必须要跟我就两个人，始终我们两个人去看看电影，这是不可以的。当我们遇到问题的时候，不能只站在自己角度去说，我这样是对的，你这样是错的，都不是，这是一个客观存在的事实，我们让它存在，和而不同，这才能长久的持续下去情感。我倒认为，如果你们俩能够各自磨合一段时间，知道彼此的特点，愿意为对方付出，比如说你可以去逛街的时候，你等等他，牵着手并排走。当你觉得闺蜜那个情况很紧急的时候，能不能你也多为她想一想，那我也要给你沏好茶，做好早点，我再走，因为您毕竟不是真了。所以认清彼此，接纳彼此，并且愿意做出改变，你们两个人还可以一起走的。就这样，谢谢曲总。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啊，就你们两个人要是不谈恋爱的话，当得了朋友吗？这肯定当不了，对吧？就你朋友不可能他这样，对吧？你朋友也不可能他这样，对吧？这就怪了，就两个人当不了朋友，怎么就谈得了恋爱呢？别人介绍了，我知道是别人介绍。他的每一句话都能噎着你。哎，我这不是在分析吗？啊，因为啊，你们两个人就有情感的刚需。我们人类他其实是有感情刚需的，不管是什么样的年龄阶段，我都希望有一个人陪伴。所以到最后会发现两个人什么都不合适，只是因为他可以爱我。这个人明明一点都不合适我，但我可以爱他，结果就在一块儿。你们现在就是这个状态。好，我从另一个角度来说，我觉得你们真的要好好思考一个事情，如果你们的自我都大到我不可能走出我的舒适圈，我不可能，就你相信你妈的话，这就是你的舒适圈。你有一群朋友，这就是你的舒适圈。你们都走不出你的舒适圈的话，那么就不要考虑磨合这个事儿了，瞎耽误功夫。怎么办呢？就去找真正能和你们做朋友的人，性格上面本身就契合的人，再去满足你们的情感刚需就好了。不是说你们两个人现在不能相爱，而是你们这份相爱太勉强。就这样，谢谢陆琪老师。我一直没搞懂一个事儿哈，就是你们两个人究竟是为什么要在一起啊？为啥现在我也不知道了。你们合适的地方自己能想得明白吗？我觉得好像我们四个都想不明白，就是除了这是个男的，这是个女的，他们俩需要谈个恋爱，有人一撮合，仿佛就是眼前最适合的搭配了。除了这个，你们没有任何的一些其他的原因，什么聊得来了，什么玩得来了，什么我看中他会持家，他看中我人踏实，什么都没有。那你们到底干啥？就包括要改的话，往哪个方向改啊？怎么能够让一个人改的说话不噎人？怎么能让一个人改的节约的不节约？怎么能让一个忘性大的女人会记得下次我要锁住门？就这些咋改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两个人各自好好的非得要进行这样的一个大改造。我觉得把你们硬拆散也不好，你们俩就只要保持相对空间的继续谈着恋爱，我看就挺好的了。至于接下来两个人要不要结婚，要不要适应彼此，你就再说呗。谢谢米娜老师。就我开始试图去理解啊，就是你要用常人的思维来理解，很简单嘛，寂寞嘛。但是我想女生其实也不寂寞，她还有她的好朋友，她有丰富多彩的生活。男生我就觉得我也不寂寞，对吧？您35岁了，其实我觉得她没有特别着急结婚。两位，咱不拧吧。什么叫不拧啊？到了这个岁数就真不着急了，找就找一个可心的。我后来在想，为什么他们俩不能走在一起，是因为对于婚姻那个动力双方都是没有的。这就是米娜老师刚才分析那个，没有生育焦虑吧，说我想要个孩子，你看。所以对于女方来说失去了动力，
对于男方来说，你恐怕还觉得自己没那么大岁数，35岁正当年，还可以再缓一缓再结婚呢，对吧？所以他也没那么大动力。两个完全没有婚姻动力驱使的年轻人恋爱，按理说就是应该享受那份情感。我相信还是有一些他们能够贴合在一起的，只是在这个舞台上没有展示出来。所以现在问题来了，今天是谁要来的？我要过来，想解决一下我们之间的这些问题吧。解决什么样的问题？你想达成一个什么目的？嗯，我想。是还想跟他继续走下去吗？我就是觉得吧，他其实人对我平时嘛也是挺关心的，他也挺好的，但是确实是情商有点低。说句实话吧，现在他身上还有吸引你的东西吗？有就有，没有就没有，你不妨直说。今天是没有了，就到现在已经没有了，是吧？曾经有过，曾经有过，那你就应该在生活里跟人直说嘛，这不就是真相吗？懵懂的爱过，后来楚楚我觉得不爱了，那你们何必将就到今天呢？一起进入真情60秒。你吧，就是以后改改自己脾气，别这么犟。然后最重要的是，以后出门嘛，别那么着急，千万记得关门、好插头。我也有缺点，但是怎么说呢？就是看看，不知道怎么说了，你说吧。我觉得吧，就是通过这段时间的交往吧，确实呢有很多的小问题，但是呢，我也能看到你身上的闪光点，毕竟是也有优点，而且呢，你呢也是，跟我交往的时间最久的嘛，对吧？对于你来说，时间最久的，所以我还是希望。看看有没有缓和的余地吧，看看合不合适。谢谢两位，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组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最后就看懂了嘛，女生是舍不得嘛，但是单了这么多年不知道怎么做嘛，想温柔都揉不下来了嘛。男生就是这告白特别像那个，就我托孤啊，我跟你说呀，我走了，你以后要养成好习惯，拔电源插头别漏电，关上门，是不是特别像托孤啊？女生其实为什么不能早点把心里的话说出来？来吧，小莫老师预测一下吧。这还用说吗？啥？输难不输？我觉得双输。啊，理由是你别瞎觉得呀。就是女生不说的，就是男生啊，他后面有话想说的，说不出来，啊，用行动来证明嘛。哦，我觉得双不出吧。理由是这扇门是最好的分开的机会。双出吧，他们俩不太那么让人看得懂，所以应该会出其不意的出来。很好奇他们作何选择，请。看得见吗？那时间是让人行吧，心被理解了。也许爱没那么爱，可是架着我低头，我在爱面前低头我就输了，我得端。你在想到最后的话的时候，我其实替他痛心。你说过我是你谈的最长的一个，反过来就是你不是对我还挺满意的。我希望你能怎样，直接说我心里你能对我好点不就完了吗？哎呀，不遗憾就是错过，希望两位在下一段感情开始的时候充分做好一个准备。我不能为对方改变，至少我可以宽容地看待对方养成的一些习惯。